来，我们现在看这个 AP 的这8560，这边写8560的后视活塞。那我们已经分解整理完成，我们做一下作动测试。来加压，来加压后4颗活塞快速弹出，那么手指轻压，内活塞就可以轻松压回。那么测试下一颗。 来加压，一样加后4颗活塞，快速弹出，手指轻压，好，内活塞可以轻松压回。AP 的8560后视活塞。